我看你没把点歌，你唱歌好不好听哦？徐浩华。徐浩华。嗯。是为。看我是唱台前的人吗？我像。我像你是张杰好了啊，全部说啊。菊花黄，犹如春梦一场，胭脂泪暖了我的心房。旧曲唱，谁又把谁遗忘？风雨中，那首歌在轻轻唱。菊花黄，廊桥幽梦一场。夜未央，我也独倚寒窗。箫声响，世界一片痴狂。月光亮，知否知否这衷肠。秋天里是谁点亮了城楼长，落叶怎能掩住这忧伤。深深情全白转爱恨了茫茫，转眼间岁月划过了脸庞，什么时候尽释然了秋霜。忘不了你旧时的模样，回头望仿佛又回你身旁。你不止这首歌，不止值10块钱啊，是吧？你100块钱太多了，我不差钱，那我不差钱，不要你了。我不差钱，不要，不差钱，不差钱啊。